最后一个胶皮系列呢，就是 Blue Storm Z1 Turbo 了。这个胶皮呢，最硬的那一个款式，所以呢，那它的速度还有它旋转哦，都是大大的增加了。它在旋转方面保持着很强烈的旋转，而且在远台对拉和进攻都非常适合，可以通过摩擦打出很好的发强效果。在速度方面呢，它的弹性和力量都很出色，并且适合正手连续拉球，有加速的效果。在控制方面呢，它因为比较偏向进攻，需要更集中的对手的手感的要求会比较高。那么呢，总的来说，它是比较适合偏向于进攻型打法的，然后再注重在前三板之类的，然后它会比较推荐追求很强的旋转和很快的速度的球员，偏向进攻端，就是在它的摩擦那一瞬间呢，都可以给到你一个很好的感觉。